大家好，这里是红灯集团的官方视频账号，在我身后的呢是我们的8吨钢壳液压炉，在我们以前的视频中呢，曾经给大家介绍过。那今天呢，也是我们的8吨钢壳炉发货的日子，等会儿就让我们一起来现场来看一下我们的发货流程是怎样的吧。钢壳中频炉主要在轧钢产线用来熔炼金属，炉体会选用坚固的钢架，安全耐用。炉体高度有将近4米，长和宽也都是4米左右。因为尺寸较大，无法使用集装箱，所以只能用平板大货车转运到港口，然后使用框架柜来进行运输。为了更加合理的利用空间，负责发货的同事选定了18米长的货车，每辆车上放2台炉体，炉体朝向相反放置，这样可以让车辆左右的重量均等，车身行驶中保持平衡，大大提高运输过程中的安全性。同时，为了更好的固定炉体，我们还会要求司机师傅们用专业的紧固锁和铁链进行紧固，再在炉体底部的钢架上进行焊接，让炉体可以更好的被固定在铁皮板车上，确保运输中的炉体稳定牢固。这也是我们红铜集团向来的发货标准。在一切准备完成之后，才可以让设备出厂发车。现在呢，我们身边的6台8吨炉体已经全部运走，那么接下来将要去客户的现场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祝福客户我们的生产线能早日实现使用。我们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红铜集团让实业工业骨骼更强韧，让我们下期再见了。